到老家和泥巴，再绕着那些光腚伙计去坑里逮青蛙，给俺爷爷卷袋烟，也听俺奶奶拉拉呱。他们这一代人没有文化，但是很伟大。我想不起来那台黑白电视演的啥，也想不起来鞠萍姐姐当年说的话。我找不到我跳房子提里那片瓦，谁知道我的探究和票价都放哪里了。一个沙坑一个秋千，俺就能玩上一天。饿了爬到树上摘点槐花吃点榆钱，马泡有多香，桑葚有多甜。